在河南洛阳有一座奇特的寺院，深藏在高达几十米的沟壑当中，就连很多洛阳本地人都不知道这个地方。它就是洛阳金村的金龙寺，原名禅虚寺。我国考古史上最大的悲痛之一就发生在这里，8座东周天子墓被盗，数百吨文物流失海外。它曾是北魏时期有名的皇家寺院，与白马寺和龙门石窟齐名。现如今，在它不远处的白马寺声名显赫，而它却深藏在一条沟壑当中，鲜为人知。而且当时这里还有一座小城，叫做金庸城。后来因战乱动荡，历史变迁，随着捍卫故城的遗弃，寺院也就变成了瓦砾废墟。90年代，金村重修该寺院，由于地处金庸城和禅虚寺的遗址上，又有村中的龙王殿嵌入其中，因而得名金龙寺。参观完关庄村的关公冢，我在附近的营地休息了一晚。第二天，我就驾车前往金龙寺。从关庄村出发，约10公里，需要16分钟。这就是金龙寺的山门了，看上去挺魔幻的。这前方还有2个蒙古包，其中一个呢就是售票处。你好，一张票多少钱？10块。金龙寺，这个寺庙大门的风格显得特别不一样啊。这旁边呢还有几个字：捍卫古城，六朝，帝金。验票进来了。从山门进来之后要走过一座长命桥，桥的尽头呢就是龙王殿，这也是金龙寺这个名称的来历啊。因为旁边呢有一个村子叫金村，那结合了龙王殿这个名称就叫做金龙寺。这里是一个大肚佛，这个对联还是有点意思。大肚能容，容天下难容之事。这边是笑口常开，笑天下可笑之人，上善若水，惠济中原。感觉这里面的建筑真的是包罗万象啊。这是课堂，这旁边就是祖师殿但里面呢却没有灯光，显得比较昏暗。这里就是财神殿了。这个香炉台还是一个元宝的造型呢。这是转运石。宋子殿，那边还有一个汉明帝的殿可惜大门紧闭。这里是魁星阁，这里面的建筑呢，它的墙壁都是跟山体挨着的。这里就是洛神阁，这前面呢就是观音殿。阶梯上的这头龙刻的还是相当不错，非常立体观音殿里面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呢，就是两旁的18罗汉。你看他们的坐骑竟然呢还有海中的动物，这是海龟，还有鱼。没想到他们的坐骑竟然是以海鲜为主旁边的这一排建筑就显得很奇特了，看起来像厕所，但是呢又没有挂上厕所的名称，感觉这里面像是一个大杂烩，什么都有猪瘟洞，
玄奘阁，因为唐玄奘啊就是洛阳人嘛。狄公祠，那这一位就是狄仁杰了。堂皇武则天，里面的灯光还没有来得及安装。确实魔幻啊，这里。武则天当然是在最后了。再往前走啊，就是千佛坊了。它的建筑形式呢比较特殊啊，有5个门洞，3层。因为这上面啊，里里外外、上上下下有上千尊佛像啊，所以称作千佛坊。这佛像啊还是琉璃的呢。而且每个门洞的里面呢，都有一尊石刻的雕像。过了千佛坊啊，这边就热闹了。你看，这里上方啊，有北魏孝文帝的佛龛，也有北魏献文帝的佛龛，2个呢是隔壁。这里的阶梯啊，还没有来得及安装护栏呢，所以大家过来参观呢，一定要注意安全。北魏孝文帝。这是第一个推崇汉化的北魏皇帝啊。这里面呢是非常暗，还没有来得及安装灯光啊。这上面呢竟然是雕刻有瓦的形状，还好带了手电筒。这就是孝文帝了，可以看到他的着装啊都是比较汉化的。旁边这个呢就是献文帝啊，这边的雕像呢，你看他头顶上戴的帽子啊，就是非常有北方鲜卑族的风格嘛。这里有2头狮子，狮子滚绣球，绣球的里面啊，真的是有一颗圆珠啊，这个雕刻真的是下了功夫的。这里面的建筑风格啊，真的是让人感到一言难尽啊。你看，这是玉皇大帝阁对面这座建筑啊，一眼望过去的话呢，还以为是教堂呢。原来这里面呢就是梨园仙子，是做戏啊给玉皇大帝看。而且这2边的阶梯啊特别陡，每一级呢都非常高，大约有40厘米啊，这么陡走到上面去。我想这种建筑风格啊，应该是属于仿窑洞的那种风格了。再来看一下玉皇大帝这一边，阶梯呢竟然是用这种铁板钢筋啊焊出来的。这2根大柱子上方啊，分别是有3个巨型的龙头，看起来非常的壮观啊。在这里仰望一下，这旁边啊竟然还有一座包公殿，也进来看一下啊。光明正大，包公左右的2边呢，分别是展昭、公孙策。这下面呢就是4名护卫了，张龙、赵虎、王朝、马汉。在这供桌的下方啊，还有龙头斩、虎头斩，这边呢是狗头斩，看起来非常的吓人啊。这边呢还有一个天外天的洞啊，进来这里面看一下，里面呢漆黑一片啊。这条通道的2旁啊，还有很多看起来像是地宫的门啊，不过这仅仅呢是雕刻，不是真的门啊。走到这边呢，这上面的顶呢就非常的低矮了，哇！上来之后啊，这2边呢竟然还有城墙的残垣断壁。下面这条长长的阶梯上方啊，就是玄女宫了。等一下呢再下去看啊。三教堂，
哇，两边的18罗汉，这上面的塑像啊，细节拉满了。这边看样子啊，像是金龙寺最后面的建筑了。天波府、三圣殿。现在往下走，去玄女宫来看一下。穿过这个门洞之后呢，就是玄女宫了。这个阶梯啊，挺有意思啊，有2个仙童往上顶。这边也是。阶梯的两旁呢，还有很多雕刻呢，猪八戒、唐僧。这条阶梯啊，特别长啊，相当于是从第1层走到第4层，总共呢是有137个阶梯。鲤鱼跃龙门、九天圣坛玄女宫，这个对联是金龙幽谷，立万圣至尊道场，和谐盛世，树母仪天下祭坛。玄女宫两边呢还有壁画，混沌世界，开天辟地，幻化宇宙，九天战神除邪魔，治瘟疫，赐婚配，斩蛟龙治水患。这边呢就是女娲补天了。看了这座金龙寺之后啊，还是让人挺感慨的啊，因为花了那么多钱啊去修建一座寺院，大部分建筑呢其实啊是还没有完工的，但是呢有其中一些啊却是年久失修，显得岌岌可危啊。就像这边的护栏啊，已经不让人靠近了。原来在这个崖壁的上方啊，还有很多内容呢。这边有仙师阁、亚圣阁，还有孙武阁、道祖阁、韩非阁。走到这边呢，就比较危险了，没有护栏。这下面呢，就是比较高、比较陡啊。而在这里呢，就是有很多仙女啊，在玉皇大帝的正对面，是供玉皇大帝啊来观赏。我现在是来到窑洞风格的这座建筑的上方了，正对面呢就是玉皇大帝，在这个角度看过去呢，确实是壮观啊。为什么说这里是中国考古界之殇呢？先来听一下2个故事啊。这后面呢就是金村，在过去啊，天上一打雷，金村整片土地啊都会嗡嗡作响。古时候人们比较迷信嘛，就觉得这里是龙脉的所在地，所以说当地啊就有一条不成文的规定，谁家要盖房子啊，打地基不能超过1米深。如果说要挖井的话呢，就要有官吏陪同，而且呢要编号造册。村民挖井也会出现串井的现象，比方说今天挖完一口井，井里面呢可能一滴水都没有，但是第2天呢就全满了。又比方说一口井今天呢是满的，第2天呢可能就一滴水都没有，就是说地下水啊非常的不稳定。那么这些谜团呢，终于在1928年被彻底揭开。那一年的夏秋之际啊，每天都在下大雨，所以在金村东边的一块农田上呢，就突然有一块地方啊发生了塌陷，出现了一个大黑洞。有胆子大的村民啊就跳下去看，发现里面竟然是一个高等级的古墓，除了有金银珠宝以外呢，还有一整排编钟。这些青铜乐器啊，经历了1000年，至今呢都还可以演奏，所以才出现打雷的时候啊，天上地下共鸣的现象。虽然1000年来的谜团解开了，但是这些地下文物却保不住了。一群外国的文物盗贼闻风而来，加拿大人怀吕光、美国人华尔纳等等所谓的学者和传教士，以及一些古董奸商蜂拥而至，聚集到了这个原本并不起眼的金村。很多人可能会疑问了，大量国宝横空出世，为什么没有得到保护呢？当时的中国是处在军阀混战时期，政局动荡，百业凋零。1928年4月，军阀张作霖的奉军攻进河南，与冯玉祥展开激战。连绵的战火不但破坏了这里的政治和经济秩序，还严重破坏了正常的社会治安管理。
就是在这样的历史背景下，文物盗贼们里应外合，对东周大墓进行疯狂的盗掘。从1928年到1932年，这些盗墓贼带着荷枪实弹的卫兵，在金村一带挖掘天子大墓长达4年之久。8座东周王陵和贵族大墓被盗掘一空，出土的大量文物被装进大大小小的箩筐，再用马车运到洛阳，然后转手导出海外。据不完全统计，至少有8000多件珍贵文物流失海外，每一件都价值连城，有很多是稀世珍宝、绝世孤品。这是近代以来我国被盗掘文物规模最大、等级最高、数量最多的一次。其流失之严重，绝不亚于敦煌莫高窟的藏经洞，可谓是中国的国宝之殇。这些珍贵的文物被搬离故土，漂洋过海，分散到了10多个国家，主要收藏在日本的全屋博物馆、美国弗利尔美术馆、哈佛大学艺术博物馆以及加拿大皇家安大略博物馆等等。you